买专辑，充会员，听演唱会，为了喜欢的音乐人和歌曲付费，在如今已经非常普遍。但如果是为了一首还不存在的好音乐，你愿意花多少钱呢？去年我们从零开始搞了厨艺月原创音乐大赛，自费24万，最终收到了有效投稿超过10000首，这其中真的有很多非常优秀的作品。我们对前10名进行了线下颁奖，还联合了索尼音乐对6首歌进行了重制，制作了 MV， 还发了专辑。总的来说，我们做到了当时能做的一切。然而回头复盘，我感觉很不满意。当时我们的时间和预算都非常有限，所以影响力和号召力还有很大的提升空间。而这次呢，我用了1年时间进行筹备啊，全面升级了赛制、奖池还有评委阵容。可以说呢，在个人性质的音乐比赛里啊，这是一个史无前例的规模了。欢迎来到推乐原创音乐大赛2季，让我们一起看一下究竟是怎么一回事。开门见山，先说我们这次提高最大的奖池。那上一届我们准备了很多各种各样的奖品，而这次我们主打一个直接给钱。进入初选的所有作品可以平分人民币80000元，2个赛道第4到第10名总计14个作品将会平分人民币100000元。2位铜奖分别获得人民币30000元，2位银奖分别获得人民币80000元，而2个赛道的金奖奖金是30万人民币每人。只要你能拿第一，就直接给你这个数字的现金。那在视频里我不太方便露出，但是各位可以想象一下3000张100元大钞的分量。而这就是我们为了好音乐愿意买单的价格。为了凑够这总共100万的奖金池，我们真的做了很多努力。我觉得好的内容就应该值得上足够的回报，所以希望各位大佬都能来动动鼠标投个稿参个赛，说不定明年春天这30万奖金就是你的了。那同时也希望看到这里的观众把这期视频转发给你的音乐人朋友们，我很期待看到各种曲风神仙打架的样子，所以各位的转发和分享将对我们的比赛至关重要。那么在介绍赛制之前，我也想对本次赛事的奖金赞助方圆梦之星和莱芬表示感谢，没有他们真金白银的支持，我们的奖金不可能有如此规模，同时他们也没有对赛事的内容进行任何的干预。而这次的所有广告费我将一分不拿，全部转化成奖池里的奖金。和上次一样啊，咱们这个参赛题材不限，无论你是学生还是音乐制作人，包括是歌手艺人，我们都非常欢迎。但是呢，投稿必须是你的原创音乐，而且呢，完成时间要在2023年1月1日后。通过上一届推乐原创音乐大赛，我们还发现啊，很多投稿的作品呢其实是非常好听的，但是因为完成度不够啊，所以说并没有入选。针对这种情况呢，我们专门为第2届啊设立了2个赛道。第一条赛道呢是商业赛道，也就是看你这个作品能否用于商业项目，有没有商业价值。第二条赛道呢就是圆梦之星自由赛道啊，这条赛道呢就是看这个作品啊到底好不好听，我们纯粹呢是追求一个美学价值。这两条赛道呢自始至终啊它都是完全独立的，每条赛道的金奖的奖金都是30万。在商业赛道呢，你可以尽情的挥洒对专业的理解啊，在圆梦自由赛道呢，你也可以不用担心啊自己的制作规格完成度不够高而被筛掉。我们这么做的目的呢就是想鼓励啊所有阶段所有类型的音乐人呢前来参赛。参赛方式呢也非常简单，就是在 B 站投稿的时候啊带上推乐2商业赛道或者是推乐2圆梦自由赛道的 tag 即可报名。赛程上呢征集呢将从今天正式开始，截止到2024年2月7号。所以呢也欢迎各位啊现在就开始写一首新歌啊进行投稿。除此之外呢 Like Music 录音棚啊今年仍然有免费录音的权益给到各位参赛者，通过下面的网址呢就可以申请报名啊，让专业录音棚呢为你的作品赋能。那这次我们也拜托 B 站对投票页面进行了优化。进入页面可以首先看到专属歌单区，可以在这里查看你已经投过票的作品，还能一键生成你喜欢的作品歌单分享给别人。在投票区每人每天依然有10票可以投给喜欢的作品。那么投票页会在12月15号正式启用，然后每天都会更新，所以欢迎各位到时候来多多投票。除了上面使用上的优化，这次的评选依然分成初选、复选和终选3轮，其中初选入围的方式有以下2种。
那上次图一月从复选开始就完全由听审团打分，而这次我们保留了观众打分，还引入了内投的概念。初选作品里两个赛道评分最高的25首歌，一共50首，会进入到中选阶段。那么中选阶段的打分模式和复选一样，只不过占大头的打分从听审团变成了中审评委。这意味着这次观众和入围选手能够全程参与评分，去支持你们喜欢的音乐作品。而这次最重要的中选评委一共有23位，说实话每一次找评委都是一个非常巨大的挑战，但是这次我们可以非常骄傲地说，我们的阵容比上次的可能要更加豪华一些。那么除了三位活动的发起人，其他的评委分别是 Hello fellow Bilibili music users, I'm Alan Walker. As for you talented creators out there, I must say to follow your heart. Don't give up on your dreams, because you never know when success is around the corner. Bilibili 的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 NT General. 那么图音乐大赛今年已经是第二届了，期待更多有才华的音乐人前来投稿，也期待能够听到更多让我感到惊喜的原创作品。大家好，我是阿坤，我是一名作曲家，希望你们的音乐既有态度又有温度，希望你们都能取得好的成绩。大家好，我是白举纲，音乐我觉得非常的主观，能够更完整的去表达你的思考、你的想法、你的状态、你所观察到的、你所感受到的，我觉得就够了。大家好，我们是 Chili Chill。 虽然我们已经写过很多歌了，但每次在创作新东西的时候还是会陷入自我怀疑，时常对自己失望，不过只要最后写完了，自己就还算挺满意的。所以如果你恰好也有类似的心情，请加油，一定要把它做完。你好 Bilibili, this is Chris James and I'm an artist and songwriter from Berlin, Germany. The journey of becoming an artist is really, really hard and it can be very discouraging sometimes, but the longer you do it, the easier it's going to get. So, keep going. I'm not angry anymore, just a little bit let down. Bilibili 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陈志毅。音乐作品是通过音符、通过声音的频率影响你身边的所有人，你在向全世界表达一种美好，这是一件非常有意义的事情，请加油。大家好，我是贾艺南。去年的第一届图一月，我也是参与其中的评委之一，非常高兴，因为在那里面听到了太多太多令我惊喜的音乐和音乐人，我也非常高兴能为这样的优质的比赛出自己的一份力。那今年继续。也许有地雷，我老不所以。我是歌手吴定江应荣，希望各位优秀的音乐人带着你们优秀的作品参与图一月原创大赛，让更多人感受你们的音乐能量。我曾经想过你给的是我的伤心酒店。Bilibili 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Levi， 我是一个爵士歌手。I encourage you to write your own music and stay very true to your own style. Write what your heart wants to write. When I talk to you, oh Cupid walks right through and shoots on the roof. Bilibili 音乐的所有朋友们你们好，我是李斯丹妮。我希望他们能够用自己喜欢的音乐，然后去表达自己想要告诉大家和分享的故事，我也非常期待哦，所以你们要加油。是 Laura 梁心怡，不要去跟别人比较，也不要去分析现在的市场流行什么东西，这不是你的工作。你的工作呢，就是把内心属于你的故事记录下来，分享给世界，这才是创作人最重要的工作。怎样的夜，怎样的我，能让你更想念。
哔哩哔哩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Lexi 刘博欣，欢迎大家带着自己的原创作品来参赛。If it doesn't work out, it's totally fine, as long as you have fun. 所以，咱们记住，最重要的是开心。大家好，我是音乐制作人 May，特别期待大家在音乐上面的一些创新、新鲜的想法和意料不到的给我们的一些感觉。大家好，我是歌手孟佳。选手们，我想说你们已经都非常棒了，在这个旅途当中学到更多的东西，然后创作出更多好的美妙的音乐。嘿，哔哩哔哩音乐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陶喆，非常的期待有更多的有才华、有想法、有创意的音乐人拿出你们最好的作品，让我们大家来欣赏吧。嗨，哔哩哔哩音乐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汪苏泷。我觉得原创音乐作品呢，一直是大家非常期待以及大家非常喜爱的，也希望在这个活动里面发现更多让人眼前一亮的作品，加油！我是许飞，祝福那些参赛的各位朋友们，然后我想跟大家说，不要太纠结大家是否都喜欢你的音乐，只要有一个人赢你，我认为你就赢了，加油。这是我父亲日记里的文字。大家好，我是阿里尤静瑶。作为上一届的冠军，我在这里预祝大家在比赛中更好地展示到自己，并取得好成绩。我的身体开始冷了，可不可以抱我一下？好，各位，我是 Tim。 图音乐大赛今年已经到了第二届了，我非常期待能够看到各位强大的独立音乐制作人所做出的作品，我真的很爱音乐。那大家可能会疑惑，为什么 Tim 会在中选评委的名单里？那其实是我大力邀请的，不止因为他作为一个视频创作者本身就非常关注音乐，而且从去年开始就一直在支持土音乐，更因为他这次还代表影视飓风赞助了10万元的奖金，所以说是格局拉满，所以让他来做中选评委，我觉得是实至名归。那么由于时间关系，没有办法播放每个人完整的 ID 视频，各位如果有兴趣可以移步到哔哩哔哩音乐人的账号去查看完整版。那值得一提的是，本次的中选评委均为义务参与，那即使他们很多人已经在音乐行业站得很高，依然愿意在百忙之中抽空来支持我们的活动，支持原创音乐人的事业，所以真的非常感谢他们。那么我们筹备呢到这里就告一段落了，接下来3个月的舞台呢就交给参赛的各位了，你们将会用怎么样的作品来刷新我们对音乐的认知？这种没有背景仅凭一腔热血的比赛，能否在这硕大的乐坛掀起一番波澜？一切的可能性啊都在各位的参与了。我们始终相信，在聚光灯外有着比台上更广阔的天地，更多卧虎藏龙的高手。现在是你们登上舞台的时候了，让各位用音乐给这世界带来一点小小的震撼吧。图音乐原创音乐大赛第二季征集正式开始。快趁现在 Don't be me again， 别继续徘徊 No escape， 聚光灯下耀眼的信号全丢掉，被屏蔽的散落幻想，再放肆生长。